接着来关心医疗资讯，肺癌位居国人癌症死因之首。由于这初期的症状不明显，因此有很多患者在发现的时候都已经是末期了。但是现在有研究发现，肺癌可以进行的是 EGFR 或者是 ALK 的基因检测，若属阳性反应，可选择对应标靶药物来提升治疗的成效。40多岁的陈小姐4年前因持续咳嗽、走路喘不过气而就医，经检验后竟是罹患晚期非小细胞肺癌，进行基因筛检，发现是 EGFR 基因异变，在使用标靶药物后，状况明显改善，恢复正常生活。之前就是咳到这边都拉伤，然后他请着要拉着才帮他走路，讲话没有办法一直讲，就是一句话讲。还没讲，我就咳到不行。对，那现在这个都有改善？有。医师表示，肺癌初期无明显症状，当出现久咳、腹痛、严重气喘等症状时，多已末期。但患者在确诊为晚期肺癌后，一定要同步进行 EGFR 及 ALK 基因检测，尽早找出致癌基因，才能对症下药，提升治疗成效。我们会对病人的肿瘤先进行基因检测。那目前有2个很重要的基因检测是必须要做的，一个是 EGFR， 另外一个是叫 ALK， 或把它念成 ALK。那这2个基因突变如果有的话呢，因为它有很好的标靶治疗的药物可以使用，所以呢我们会先做这2个基因的检测。那一旦发现有这一种的基因的变异或突变，那就有它的标靶药物来使用。现今的肺癌治疗已有新观念，对于不同的致病基因，可使用不同的标靶药物，透过基因检测找出致病基因，再进行阻断，就能抑制肿瘤持续恶化，控制病情。人权卫视罗志忠新北市采访报道。